古脉选位一般就两种办法，第一种办法就是找这种直观可见的障碍区，当然还有第二种方法。这个钓友问我，像这种光秃秃的水面也没有什么障碍，是依据什么去选位呢？如果是干净没有障碍的水面，那么就得依托水下有利地形，找到水下结构，找到水底有明显变化的地方。找结构有两种办法，第一种办法就是拿着杆子顺着水边一点点的测。当然呢，还有第二种，就是用到科技辅助，打开新知卫星地图，点击历史，查看该区域历史影像，找到枯水期。我面前的这个钓位，枯水期的影像显示这里有一个坑，这就是我们俗称的水下暗坎，妥妥的鲤鱼钓位啊！不仅如此，在家就可以查看你明天想要去的钓点，看一下50公里以外的位线。这个钓点是我今年重获10家大鲤鱼的地方，这个钓位也是我看地图选的。这个钓位是一个深浅交界处，也是钓大鱼的好位置。选位呢就两种办法，第一就是直观可见的障碍区，第二就是找到水底有结构、有变化的地方。